喂，有没有人呢？有没有人呢？有人在吗？有人在吗？喂，你好啊，请问你找什么服务呢？我想点首歌啊，你给我喊首另类吧啊。你想听另类是吧？好的啊，稍等一下啊。什么？这个是另类，我操！你这么有品味啊，我操！不行不行，换首换首，给我再来一首霸气点的另类。你忽悠我，当我是个小孩子。不好意思啊，没想到你这么喜欢听另类啊，我刚才不好意思啊，刚才点错了，真不好意思啊。下面给你再换一首啊。喂啊，大家好，一首《大话西游》送给大家。提笔再画西游，山外青山楼外楼，多少次再回眸，却再见不到你温柔。下凡是意中人，500年前的一座坟，不服仙也不服神，却没能留住你的魂，是我太过可怜。放不下这孽缘，最感恩的语言让我再爱你10000年。这一次我要赢，然后一路西行。我已忘了我的名，却没能忘了你的情。那是前世欠的债，也算是一份无奈。这一次我怎会败？你看那祥云还在。我不想让你去哭，才戴上了这金箍。我不想让你看我输，才不愿做那你的夫。世间没了至尊宝，却只有你会去找。我死后长生不老，却再见不到你的好。在我心中那滴泪，像是我心中的罪。没你爱的干脆，我怎能爱你才配。怪只怪我放不下，只留了一句空话。凌霄殿我都敢踏，却没能放下牵挂。看着满天风沙，好想给你一个家。一朵相思的繁花，可惜已不再是他。你在追我在逃，这是我写的歌谣。相约过了奈何桥，你我却路同一条。再抓不到你的手，因为我心在颤抖。这一路我向西走，却变得像一条狗。我未败给如来，头却不敢再抬。这滴泪在心头埋，你到底明不明白？我败得丢盔卸甲，不敢有其他想法。只能怪我这么傻，我看不出这真假。再来一个500年，让我再续这份缘。说了无数的谎言，却没能把情丝看全。对不起，我爱你，为你再写这一曲。对不起，我放不下你，奈何这杆断情笔。这一棒我断了8方，觉得自己好脏。愿意用我这身伤，再换这一次月光。我成了齐天大圣，心却真的好痛。感觉自己好没用，只送了那一场梦。喂，这还差不多嘛，这才叫另类嘛，刚那叫什么玩意啊，我操，真是的，吓死宝宝了，我操。谢谢啊，谢谢各位粉丝的支持啊，如果喜欢的话请记住我的直播间啊，直播间 ID 是17641398